我想要，我是子官，我是在。我都喜欢 cosplay。没有跟上。你还在这个世界上吗？我现在在泰国，我今天要做泰国体验，我们来玩抽签的游戏。然后我们现在现场有2个男生2个女生嘛，所以呢，我们也是2套男装2套女装，然后看呢。不是，不对，不对。不是吗？不是，我们是会3套女装1套男装。为什么是3套女装1套男装？因为我们觉得2男2女有点太无聊了。那所以没有反转卡这个东西了吗？我们还有反转卡吗？有啊，当然有啊。哦，所以只是让竞争变得更激烈。所以有机会反转成3套男装1套女装。不是，是我们反转你们的结果。的选择。对。哎，那你自己本身想穿男装女装？我都可以啊，我觉得2种都还蛮漂亮，不过女装选择好像比较。那你呢？我是最近太多女装了，所以我希望可以选到男装。你嘞？我也选男装。我以为你说我肯定。没有，你上次不是这样讲的，他说。那你呢？你想要什么？我其实是想穿男装，可是因为我觉得就是男生跟女生比较起来，男生人家主人。我跟你们说，其实女装真的很华丽。我们刚才你稍微看了一下那个，比较好看。对，选择比较多啦。对。还有我可以开。有一张被女的画男的画女的，但她还是女的。屁啦！我在做签吧。哎，为什么？谢谢啊，谢谢大家。没有翻转卡。我们开始。没有翻转卡。没有翻转卡。没有翻转卡。其实如果他只有一个男的，然后他男仆全部女的，还有趣。女王跟男仆怎么样？女王下午茶，不要反转，确定你要男装？我都可以啊，我真的都 OK 啊，我都。真的是男仆了。好了。够。你可能要选一个比较不像仆人的。很棒哎，你看他有同事哎，是就这一款的。他应该饰品应该是可以额外挑吧？但是其他的。是不是仆人好像跟身材和长相，好像跟颜值也有点关系。比如说，可能他就没有那么普，你知道吗？仆人总管个子这么矮，我穿这种红色可以穿过年啊。会出现咚咚咚锵的声音。哎，我已经选好我要什么了。你要哪一个？你要哪一个？那看起来很像王子啊，很高雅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这个，你看这个还有王子的边边，然后我要加头饰。蓝色蛮好看的吧？对啊，蛮好看，觉得蓝色不错。蓝绿也不错。你开始有点像那个，我等一下会把车钥匙交给你。哦。趴车啊。趴车。饭店门口有一个帮人家停车的那种。哎，很适合你。昌泰怎么那么适合啊？等下你不会穿是不是？反了，然后整件都反了。那这个应该要再乱是不是？怎么样？有高级了一些了吗？我现在身上的价格有什么？我觉得你等一下看一下镜子上。有点像仆人。我刚刚看图片里就。啊，你是皇室啊？我觉得是因为你现在旁边还没站人。我看起来。非常华丽的小腰，她好像演的是女王，她有点像你妈妈，对，会这样。哇，这很华丽耶！哇，好天气。如果要来拍的话呢，建议是大概早上的时候来拍，因为泰国通常下午会比较容易下雨，然后最适合的季节是应该11、12月吧，比较凉一点这样子。妈，我们好正哦，天哪！那请问一下，继母跟妈妈她在哪里？继母有可能会虐待你，继母比较年轻，然后可能会把你当性别。你要听你在说什么吗？好，我们今天的人设就是呢，这是私生子，然后继母，私生子，然后是暗恋继母流落在外头的，对。然后呢，这是你要迎娶的长公主，对，但是他其实是男的，所以从小被当公主养大。没错。对，然后解救他诅咒的人是一个来自不知道哪里穿越的，穿越过来的，穿越去。他看了一本书，叫做《我重生回泰国》。
这次我要我多在泰国当选美小姐，结果一不小心就穿越了。对，所以大家如果对这一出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去 Netflix 看这个对上映。拍一下大家全身怎么样？我们来走一个台步。对对对 ，OK。其实小妖真的是可咸可油哎。走可咸可油是傻小。公主怎么走？有点像兄弟呀、你这样子屁股坐右坐。来，选美小姐，选美小姐，对，非常的保守的。我个人喜欢苍太，因为我喜欢紫色，我觉得这个非常华丽，因为我觉得苍太这个很像一个动漫作品。我知道啊。对。那个睡美人呢？哎，那小妖怎么会选择这一套？我喜欢七月，对啊，七月类似。七月颜色。动漫迷，动漫迷，动漫迷。好，我们要准备去拍照了，Go Go Go！ 我天啊，这个密集恐惧真的不行哎。虽然很美，可是啊，咦，这个阶梯也太高了，太陡了吧？我妈，继母，不是你亲生的，生不了这么大。我们注定会结婚，这个文就是因为就是爸爸就是很老，80岁哦，对，最后我就会成为这继母的性奴 The End。先打我吧，快点！你说为什么把衣服穿好？没事，因为我知道你就喜欢妈妈。不是，我不要这种，我不要这种继母，换一个，换一个。等一下，衣服又不收好，是吗？想受到一点惩罚吗？啊，快点，我要把衣服乱丢。敲屁股，哒吧吧吧。他看起来是需要去整脊的状态。是啊。哎，这不是我的老婆吗？哎，还有这个一般的网红你好。哎呀，我第一次来泰国，然后跟你泰国的公主合照，好兴奋哦！开心吗？啊，开心吗？嘻嘻，开心。强颜欢笑。没有，他只要正都开心。他今天做得像小猴子哎，太过分！这里为什么像小猴子？没有啦，你不讲话的时候一直都很完美，所以他一旦开口的时候就会像一只猴子一样。必须要跟小妖打好关系，她看起来是地位最高的，然后成为她的闺蜜。对，从此之后，我就可以在这个年代混得很好。没错。找到了财富的密码。现代泰国，我重生了，喜欢他吗？没有啊，当然没有。小屁孩的怎么可能看得上？我已经受不了了，换下一个吐槽，一直吐槽我，然后一直吐槽还要。哎，你有点像孙悟空哎。这500年，让我拿下。嗯，帮他拉一下，帮他拉一下。还可以接的，还可以接的。这就是我这次我虏获他的第一步。不是吗？你的女朋友拍。仆人，男仆又出现了。 One, two, three。哎，那个公主，我的未婚妻啊，你是不是要蜡除毛一下？傻小。我这样子哦。等你，别别 ，Good one, two, three。然后小妖过去，然后最后妖马崩溃，然后小妖跟苍太在一起这样。对对对。啊！紫关加入，我是直播主啊，直播主。对。超奇怪的剧情，我要回到现代。然后我是主者，唯一的主者。哎，你们要拍一个。那我们4个人，你觉得最喜欢谁的造型？谁？你觉得最好自己吧，他自己。忘记了。
忘记了。那你喜欢谁的造型？你自己的吗？我最喜欢小妖的，因为那是我的型。我也喜欢小妖的造型。再来应该是昌泰吧，然后对，因为解析，只要是解析的，基本上都算是我的菜。完美没有入围。我每就是隔壁没有想要得到他的喜爱，没有真的。我蛮喜欢他的造型。因为我觉得他的造型，知道吗？就是他不讲话的时候，对不要讲话不要讲话的时候就还蛮人模人样。对，他一讲话的时候，怎么就觉得这里有个小猴子在那边这样？就野孩子味就出来了。但是不讲话是有贵族味的。今天其实我整个体验有一件事情让我印象非常非常的深刻，就是因为我跟小姚去体验过很多地方的衣服嘛，因为我们两个就很喜欢到一个地方去体验衣服，然后这是唯一一个我讲我性别的时候他们没有任何反应的国家，就是我就说其实我是男的，然后他们就这样OK， 然后我就想说生理男他说 Yeah OK， 他不在乎，然后我超喜欢这种他不在乎的感觉，因为以前我就之前很喜欢这样整人嘛，但后来发现他跟他也觉得你是女的，他只是尊重你在穿性衣服。但是今天昌内在换的时候，他要帮你穿衣服，他有特别怎么样吗？对呀、我要说就是这个啊，所以我就很喜欢这种性别很包容，就是对于性向性别很包容的地方。他们也在同婚吧？他们也不是泰国今年他们也很开放今年跟台湾就可以做好朋友了。那今天基本上是这样，就是我们今天来到泰国的第4天了，应该是第5天。对了，我们这次有先来 Pop House 参加的活动，然后这一次我跟上次不一样的是，就是我们体验了非常多泰国不一样的东西，包括说煮饭啊什么，然后我陆续都会把它 po 在我们的 Instagram 上面，所以呢，想要知道更多我们在泰国发生的一些事情呢，就可以去追踪我们的 Instagram。那我们就下集见喽！喜欢我的频道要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给黑小侠，加入会员哦。